生命要到终点的人会住在那边，那你有想过他们在里面吃什么？有多少人能在当下那一刻真的能去签下那个同意书吗？我觉得告别是办给活人看的，我就说如果比你们早走千万不要办。啦啦啦啦啦今天的话题沉重了一点，我们不能老是这么沉重。我们要用快乐的方式来讲这件事情。那在之前，先问一下露露，你知道什么是安宁病房？你不讲，我以前不知道，我就以为它只是个普通病房。对啊，简单讲就是安宁病房，就是生命要到终点的人会住在那边。那你有想过他们在里面吃什么吗？人都要过世了，就会吃自己想吃的东西吗？欸，其实你算讲对，因为其实就连死刑犯前也是就是可以选择啊。因为我姐姐其实就是医护相关的，然后她问了她很多同事，现在有三个方向：断食、善终，完全不吃。对，濒死前她可能就是会断食，太痛苦了吧。第二个就是流质食物，因为有些可能她是肠胃有问题，那她就只能吃一些流质食物，然后或者是很少油少盐健康餐。再来第三个，都到这时候了，有时候真的想吃什么，就会买给他们吃什么。我比较倾向最后那一个，不过也要看我是不是食道癌之类的。这有点冲击，大胃王然后得食道癌，其实很容易耶，因为吃太多，你很容易就是一直把你的喉咙用坏，或者是你的胃也会坏掉。讲真的，你 Google 它这种东西完全没有任何大数据可以分析，所以你们去街访了，没办法，我们只能土法炼钢。那我们也先给观众看一下我们街访的影片。如果你就是明天要死，最想要吃什么？咖喱饭。为什么？现在很想吃咖喱饭。麦当劳、粤式料理、麻辣锅、烧肉吃到饱。妈妈吃两餐。妈妈做的晚餐。阿妈煮的佛跳墙。哇，你阿妈这么屌啊！巨无霸大生蚝。然后是臭豆腐啊，花米肠这些。团圆饭算吗？像过年那种团圆饭，翻豆。对，像家人吃团圆。布丁突然很想吃 A5 和牛就好了，因为还没有体验过和牛的感觉。首先来到非常，我们感谢工作人员去街访了50个人，真的超多的。那在开始之前呢，我觉得大家呢也可以在底下留言，你们会想要跟着医院的建议去吃流质食物，还是说会吃想吃自己想吃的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工作人员呢就是问了这50个人，然后重复率很高的这5样食物呢跟大家一起分享，顺便来聊天聊一下这个话题，来吧。来，第一个七龙珠，这是现在麦当劳吗？对，就是麦当劳。因为我们选择的访问族群其实偏年轻啊，你一定会想问说，哎，那你干嘛不去问老的？你们去问老人？我不敢，不敢，真的不敢，真的不敢。吓到我，我想说你们很带种，对，这样超不礼貌的。可大部分人都是想吃麦当劳，然后很多答案都是说，因为他最难过的时候就会想要吃麦当劳。我完全不会想吃麦当劳，就算很久没吃也一样。我之前不是拍死刑犯的前一餐吗？认真那个时候我回答是说想吃妈妈煮的菜。可能是心境不同，同样都是要面临死亡，然后不管是死刑犯还是因为，如果只是单纯很年轻的时候身体一定要过世的话，我很可能还吃得到我妈菜。因为其实身体疾病并没有局限于老人，很多年轻人或者是一些小孩，他们其实身体可能比老人更差，好像是我。好，我坐在病房的时候吃这个，好像真的有点满足哎。因为认真说，它算是一个素食。那隔壁要是在吃阿 Q 泡面，你会互换吗？第一次说，我们互换一下。我曾经第一次面临忧郁的时候，还没有那么严重，我就整天闷在家。你知道我怎么让自己走出来的吗？就是我看到电视上有一个小孩，他好像就是美瞳吧，应该是癌症这样。然后那时候他就在讲说，希望你们可以替我活下去这种话。我那时候看到我就觉得很难过，就是同样都是小孩，我也觉得我应该要好好的去爱惜我自己。别人那时候面临的是生命问题，但我面临的就只是心理问题。可是如果得食道癌怎么办？那我就把它全部打成汁。麦当劳的流质食物，我就硬要把它喝进去。第二位民众他们想吃什么呢？最经典的组合。对，好饿大家都吃炸的因为认真说，我突然想到，你在住院的时候，其实你就一直在吃。他可能3-4年都没有吃过炸的了。对，他就其实已经不能再吃炸的嘞。这家很好吃哎，它其实是软掉，但是它居然是酥的。你知道有一部动画叫做 Angel Beats， 反正就是有一个人呢，他在死前就把那张卡拿出来，然后捐赠器官。我觉得我过世之后，我本来想说我要封葬啊、排葬啊什么什么的。后来我想一想，说不定我其实可以捐赠器官。有些人会不愿意去做这件事，是因为他希望保留完整身体，再加上有些家人可能想要保留。但是我自己觉得我的身体是我的，我想干嘛我就干嘛。就可以延伸聊一个东西，就是放弃急救这件事情。我自己目前我的二姑姑其实就是身体状况不是很好，然后就有联想到
到我的爸爸，因为我爸爸是跟我说，其实有那一天的时候，他是建议我就是能放弃急救放弃急救，他不想给太多负担。可是设身处地的想，如果我在那一天，我真的有办法遵照他的意思吗？我妈妈的妈妈就是过世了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去参加他的告别式，我那个时候其实就有哭。我冷静下来之后，我就跟我爸讲说，我觉得这个告别式是办给活人看的，他也这样觉得。我就说，如果比你们早走，千万不要办，你就把我直接火化了。最省钱的方式就把这件事做好。如果你真的有诚意的话，你怎么样的形式对我来讲都是一样。那如果我过世的话，千万不要救我，就讲这种话。然后我们家里就把这件事都聊好了。你知道聊好这件事，其实很多家庭好像都会做的。有多少人能在当下那一刻要送进急救病房，或是说要干嘛干嘛的时候，真的能去签下那个同意书吗？那个压力超大的。第三个食物是什么呗？这就是正统台湾人会吃的。Follow， 你还没说，如果是你，你会签吗？因为我爸妈的那个生命又不是我给的，如果我要把它用掉，他的生命，我好像没那个资格，我也不想，就是下不了手啊。但他不是早就跟你讲好了吗？讲好是讲好，你真的要做，做不下去。哦，但在反方立场，没有，我要先告诉你为什么我会做这个决定。我对我自己的生死期就已经不是很在乎。对我来讲，死亡不是我的底线。我有一个朋友就问我一个想法，那时候他就说有一个男生到了二三十岁了，他还在啃老，他打算啃一辈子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那个男的的回答是：出生不是我能决定，是你们硬要把我生下来，那就你要负责我的人生一辈子。大家都会觉得说，怎么讲这种话什么什么的。但是实际上，那你要去反驳他的时候，你都会说什么你这样很不孝什么？对，你只是反驳他不孝。什么？但你没有反驳他刚刚讲的那个论点。我一听到，我就直接告诉他说：出生不是你决定的，没错，但是死亡是你可以决定的。如果你真的觉得你的人生很糟糕，你不想要再过了，那你就去死一死。原因是因为先告诉大家，纯粹辩论。对，纯粹辩论，并不是真的叫那个人去过。而且我认为，其实就是你不敢死，所以你把错再怪回你的父母，凭什么生下你？然后再绕回第二个点，你或许觉得啊，你的大不了什么什么的，但你每个人的极限本来就不一样啊，所以你不可能用你的角度去理解他嘛。今天如果是我已经就是不想要你，为什么还要这样帮我做决定？有些人就跟我说，你这样很不孝啊，什么白发人送黑发人，就是说什么这样很自私。但是我觉得，当你讲出这句话的时候，你也很自私，因为你只是因为你想要而你把我留下来，并不是因为你真的理解我跟站在我的角度而去帮我做决定。我们没有鼓励，我们再强调一次，我们只是鼓励尊重那个人的意愿。是不是我刚刚把气氛直接降到最低点？你现在用笑都没办法挽回。嗯，对啊，算是台湾人必吃火锅啦，就火锅。小火锅，记得之前我有朋友问我，为什么你们台湾人这么爱吃火锅？其实我为什么喜欢吃火锅，是因为它好像会有一种高汤加沙茶的味道。火锅的肉味道就是比较香啊，跟烤出来的不一样。因为火锅的肉可以吃到菜的甜，因为它煮在一锅啊，烤肉就木炭啊，就烤肉。我现在吃到现在做，我发觉如果我是在安宁病房而不是死刑犯的话，我可能不会想吃我妈做的菜。我吃到现在突然有一种觉得身体一定不舒服，所以应该也是很久没吃到某些东西。那也许我会很常吃到家人帮我带来的饭。而且如果你是死刑犯的话，你可能多半可能都是有些过错，你是有点忏悔，那个时候其实你会有点想要，会觉得自己不孝，就想要简单的最后这样。对对对，可是这个应该是你已经穷尽一生的，然后最后就是面对病痛，会想要犒赏自己一下。吃完，好，这是第五个最后的，就是烧肉。这才对嘛！我就想看到有人选这种东西，我可以要求我出去吃吗？在那边吃到饱，烧起来。你说那一天的时候就是出去这样，感觉也不会拦你吧？对啊。我们就来聊另外一个话题，虽然是比较敏感，安乐死啊。台湾人不慎行原因是什么？因为不合法。我这样看应该是很多的流程没办法很完善的去运作，要规定的东西太多了，对不对？还没办法马上说好了，我们就同意就同意，就是这些都还没有立得很清楚，因为总不能让人家钻到漏洞去滥用这个东西。这边就有说，安乐死议题跨越了宗教、哲学、伦理、医学还有法学，所以每个立场的人都有不同的坚持。你们刚刚的那个决定，就是没办法替父母做决定这件事。假使就是他已经只能张开眼睛，他就算没有疼痛，但他就是植物人。你觉得为什么你还是想要签可以救他？你怕你父母走了你没办法承受，还是？其实到那个时候你已经早就应该会有心理准备了，只是你不想要做那个做决定的人。其实我觉得这跟我们受到的教育有差。国外不是都会说，反正这就是我的决定，一定要尊重你个人。在台湾，你会不会常常听到这种人说，这样就算是决定？你有问过我吗？我是你爸。
我是你妈哎、欸，华人比较容易出现这种问题。吃完，所以就没有了吗？对，那个是最后一个，可是我们有 bonus 一个，它不是一个既定的食物，但非常多人选，就连你刚刚都说过，我妈食物，没错，来，这个就是妈妈便当，这是哪一个妈？这是我们会计，她每天都会带妈妈便当，很多人选。就是如果你是真的病痛或什么，你在医院，其实家人如果都来看你，你应该是会一直吃到妈妈的便当啊。我外婆最爱的东西就是拿铁咖啡，我外婆那天就精神很好，气色很好，然后她喝了一杯咖啡，她又要那个再跟我们喝一杯咖啡，我妈不给她喝，可是最后我妈还是趁我妈不在，我就给我外婆多喝了一两口，好险有做这个动作，才不会这么的遗憾。我外婆当天凌晨就走了。人要走之前，精神会特别好，回光返照。我们要表达的是尊重每个人的想法，不是鼓励这种事情。强调第四次、第五次，我们是在讨论生命议题而已。当我忧郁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去做一件事，我会去寻找需要帮助的人，因为我希望在那个人身上得到被需要的感觉，帮助自己，证明自己活着，跟证明自己是有用。我救不了自己，但我还会救别人。谢谢妈妈的便当。哎、欸，那你们，我好像不知道你们想吃什么。火锅跟烧肉，不是你妈的菜吗？好，那如果是我妈妈那时候还在世的话，嗯嗯，那可能就是我妈的菜。因为我自己其实是喜欢吃便当的，所以其实真的到那一刻，我还是会吃我妈的菜。刚刚前面真的在拉低赛而已。最后最后呢，就像我刚刚讲，我觉得面对死亡是每个人都必经的过程啦。如果当你自己面对自己的死亡不害怕的时候，请你也面对自己最爱的人的死亡，所以不要那么害怕。希望你可以替他做他的决定。当然是要你们两个人一起讨论过，并且尊重对方的选择，而不是以自私的角度去希望对方怎么样。爱惜生命，尊重选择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希望今天的议题呢，就是可以给大家醒思一下，不管你身边是否有人，也就是面临到这样的问题，就希望你们可以静下心来，去好好的跟自己对话。没错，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就你知道，很多人会觉得自己经历了很多，可以去帮助别人。可是在我听下来，你的不是帮助，你的是教育。你就想用你的经历去教育别人。我最讨厌这种未经他人苦，莫劝他人善。